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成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仁。即马台北市要做无分的都市，先对中山、西门商圈来做起，户外要做负压假分来做起来设置，但是你敢知影分管扣税拢是用伫倒位？今仔日来谈论这个公共议题。首先介绍现场的来宾，头一位，台流行病学与预防医学研究所教授陈秀熙。朋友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第二位是逢甲大学都市计划与空间资讯系副教授刘耀华。主持人好，大家好。那么第三位是新光病院胸腔内科主治医师高尚志。主持人好，大家观众大家好。那么第四位是退休交通员警赵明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那么首先，咱就来关心台北市长蒋万安，那么要来推动无分的都市，打算讲要在中山以及西门商圈来设置到户外的负压假分区。卫福部的部长赵忠良呢来表示，法规授权地方政府会当公告到禁分的所在。会当设到假分区，那么会请到台北市提供的相关的资料，月底要找专家做伙开会讨论。要做无分的城市，台北市府锁定人较侪中山商圈，也有西门商圈，分别要设1间到3间负压式的假分室，相关单位已经去会勘。从年货大街开始到台北灯节，下一个阶段我们就会选在人潮众多的中山商圈以及西门商圈，评估设置户外负压吸烟区。希望参考日本伫户外设假分室，台北市府进前讲有收到中央的回应，讲市民拢是窗仔关起来，就算是室内分害防治法，就是规定室内袂当假分，这是毋是代表安尼做就行袂通咧？卫福部长赵忠良就解说，依照即卖规定，地方政府确实是会使公告特定的所在是禁分的场所，嘛会使同时规划假分区，安尼做并无问题。以户外吸烟室来代替这个指定吸烟区，我讲语法并无不合。在户外设定室内的一个密闭式的吸烟室，我们发现很多的国家其实是没有这样设置的。民间团体认为，即卖也无任何室内清净空气的系统是会使完全过滤分害。若户外假分室，这毋是必要的，更加会增加第一线人员受到分害风险。依照世界卫生组织的建议，应该伫咧人无遐尼济的所在来设储分桶。最近这几年开始穿的电子分甲加热分，嘛是无分城市管理的时阵，应该爱思考的另外一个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其实这个问题吼。真侪人拢真有意见，因为这个平常时你生活当中就接触到，你讨厌这个分泌，你不爱人食薰，但是从公共议题来看，这个代志佫牵涉到讲，这个健康权是每一个人拢平等，如果伊若无爱家己的健康，国家要以什么态度来介入讲，袂使哦，你著要安怎都安怎哦，这到底经济学？还是讲公共政策要安怎铺排，这种相关的问题吼。但是陈老师吼一开始就讲，台北市要做无分的都市，其实台湾已经是一个无分的国家，是安尼讲吗？政策，老师你安怎看讲？这个政策若去到地方政府了后，有的是安尼，有的是安尼，这要安怎铺排？是，我想，首先就是甲咱观众朋友讲吼，其实全世界迄个对于这个无烟的这种政策吼，其实是有三派，吼，我先讲2派，就是以日本为主的叫做集中管理。集中管理就是讲伊的室内伊的户外都有设置这种吸烟室，这种就集中管理，把这个减到把这个伤害减到最低，一种派就是足严格的，就是要创造整个无烟设计，这中间的当然刘教授来讲的，利用环境设计、都设计去做，会当设计无
无烟设计的无烟的这样的一个环境啊，伊这就严格。台湾因为烟害防治法过了，但是第一个就严格的国家，你看咱离餐厅，咱即马差不多绝对无分啊，因为烟害法是通过之后，所以咱是咧惊较像纽西兰、加新加坡，吼啊，但是这就是各个国家伊的文化风俗、个社会、个法律、个执行上面的问题。意思是咱台湾是普遍禁止，内外开放。对啊，所以咱的政策本啊开始，咱唔是要行日本这种集中管理。哦，咱烟害防治法15条甲18条，这拢已经讲啊，就是讲咱有户内就是一定袂使，公共场所袂使，户外医院，伊迄拢有设置就明确，只是伊无针对讲啊，咱户外空间是啥物时阵，因为这是一个灰色地带。哦啊，所以台湾在过去，咱行的就是一个所有严格全面禁烟的无烟，想要创造无烟环境。哦啊，但是这个物件就是讲。要离那个理想要达到，可能还有一段距离。啊，我今麦转来，就是他都要帮您讲的。伫国家来讲的时候，国家是安怎一定要去选择一条路，因为咱今麦讲的就是讲，你户外也好，室内也好，其实咱讲的是，你的假婚会牺牲掉健康权之外，够一个呼吸权呐，因为二手烟呐。哦。哦，啊，因为你假婚是个人的自由，所以个人自由跟公共利益之间。你的二手烟啊，影响到别人，吼，这伫法律顶悬就是讲，你影响到别人，就等于有去侵害到别人的呼吸权嘛。哦，你讲健康权小辈，但是当然呼吸权。所以，当今天这个利益是健康权的基于凌驾在个人自由上，国家就可以用这个介入，因为这是属于外溢效益啦。哦，你头拄仔讲的迄个，咱讲的迄个道德危害之地，提供的是外溢效益，因为你的二手烟会造成这样，所以唔叫今仔日对于室内要装负压，室外要特别辟这个所谓的这样的一个的专制期啦，所以在这些演化里面，中间有一派的国家，像部分的欧洲的国家哈，都采取混成啦。哦，都有一些城市就是有一些它的地区就很严格的无烟啊，有一些就开放，像日本这样子，就变成混成了。大概全世界的环境是这样。嘛，每一个国家看伊国情啦，吼。对。啊，即摆台湾已经行到遮吼，老师是特别为了这个题目，甲其他代志甲排除，讲今仔一定要来讲吼。老师，你赞成倒一派，还是讲应该就爱？注重假婚人的这个权益，通好来做，其实空间有通好好设计，是安尼吗？烟害防治法一直通过特别30档啊哈，90年代吼啊，所以其实台湾社会这20-30档来，对这个室内假婚会影响别人这件代志，其实已经有共识啊。啊，这个共识唔是干那伫公共空间咯，伫私人空间，我咧想一般。假设即马佫有咧食薰咧，你压起来嘛歹势呢？迄个伫厝内面嘛是私人空间，其实渐渐嘛已经有这种共识啊，吼啊，所以这个共识我感觉是好的，是因为互相尊重嘛，吼，你食薰都像啊教授讲的讲，无毋对，你食薰有你迄个自由权，吼，啊，毋过迄个袂使随便，就咱讲听讲的自由，前提是袂当去影响到别人嘛，吼。所以，伫安迪有这个共识之下，即摆按要进一步讨论的，就是讲，伫室外的空间、室内的空间，大家有共识啊。即摆室外的空间到底是要采取什么方式来处理？所以台北市咧讲无分，其实毋是无分的城市啊，是无分害的城市啦。所以重点是咧害嘛，害啦，对不对？卖哦害掉安尼。就是讲，就是阮讲，你台湾是毋是要变做是一个尼泊尔共款无工厂的国家？哦，无工厂的国家，无工业就无迄个工业污染嘛，吼。所以污染这个代志，伊有一个社会容忍值，吼。所以你毋是叫做无分的城市，是叫做无分害。无分害城市，就是讲，按即摆讨论台北市这种做法，就是到底这是一个有效的策略，吼，还是有可能到尾啊，迄个无疾而终，哦，因为有可能做歹管理，所以我的意见是安尼啦，我是感觉讲。按迄个室内的部分，大家有这个共识。这个共识就是讲尽量卖伫室内。即摆到室外了后，
你起码搁伫迄个起一个伫路，迄个假设是人行道，还是一个空间，我毋知影用上的土地哦。假设是用公有地，在起这个设施的话，以我的角度啦，我感觉有一点，迄个我们如果要坐公车，做一个公车亭，讲互我遮风避雨吼。啊，你为着要食薰咧，设一个负压室，像咧机场的设施，甲搬来遐啊，放在路边去，迄个庞然大物，我唔知伊是要做行动艺术还是啥。我认为啦，反而是应该是就是从食薰人口的角度去思考这个区位选址，伊要设哪堆，啊，迄个设用什么方式设，对食薰，因为你即马要处理这个设施是要有这人用嘛。啊，伊干嘛用这方便便利？伊咧用的同时减少伤害，对别人的伤害嘛。我们设计是要从那个角度出来。啊，我是干嘛讲？我觉得我们台北市在讨论这些设施的时候，爱为食薰的人口的角度来思考这个问题。所以老师，你是反对这设施，还是反对讲无这选？你还是讲你选这个所在的时阵爱好好啊选？我讲这是鸵鸟式，就是讲我咱设一间负压的设施，啊，安尼我迄个所谓烟害的无去啊，熏害的无去啊，我感觉这是一个鸵鸟心态，这不是一个为食薰的人的习惯、食薰人的角度在思考的代志。啊，你安尼你就不容易达到迄个政策目标嘛。啊，安尼结果你就会造成什么？你有可能迄间负压室的边啊，全部拢在食薰的，大家不爱去内面食，好，连讲警察要来执法的时候。啊，就会产生灰色地带啊！因为我开足这钱设立一个设施底下，啊，希望大家入去内面食薰嘛，啊，结果大家也去机场食薰，你就知影，迄好入去食薰也做痛苦的，迄规间有啊，所以有人讲去遐机场内面食薰哦，免炸薰，免炸薰，去内面吼，空手入去速速的就出来。所以我是讲，好不容易我们要推动无薰害的这个城市，是不是至少爱为迄个食薰人的角度？使用者的角度来思考这个政策，啊，互伊的干扰会降低，安尼这个政策嘛，一个提升，执行的迄个成效可能会较好。我的建议是安尼啦。哦，这虽然量啊，其实了后手还佫真侪问题，但是哦，我有一个问题要请教咱高医师吼，高医师其实是副院长拄啊才交接啦吼，高医师是真有名这胸腔内科的吼，最近有一条新闻。讲哦，咱台湾吼，切鱼的吼，切了足济的吼，敢若食迄个乌白切的迄个猪鱼安尼，哦，一年啊切了足济啊，有影无影？其实这个问题吼，咱用这个国健署吼，伊执行这个肺癌筛检政策以后，那2022年、2023跟2025年3年，连续3年，这个资料咱来看吼。这3年的资料啊，你有见好看？其实啊，增加的这个人数并无真济，上济呢才增加几趴尔，2%，并无讲因为吼国健署有这个政策以后，伊就开刀开足济，白开，这第一个要给大家声明，没有这件事情。第二件代志就是讲，伊做的这个手术的方式呢，本来是肺叶的切除，啊，今嘛呢？就变成用小的伤口，或者是所谓的微创手术。那第二个呢，它的手术的这个范围呢，从肺叶的切除切到分叶的切除，因为我们的肺总共有18个分叶，5个大分叶，5个大叶，但是有18个小叶。现在的手术呢，小叶的切除反而变多了。那另外呢，如果长在边边的话呢，所谓的蟹状切除。迄就是切一束啦，安尼尔，所以讲这种手术，咱台湾是全世界有名的，对咱的这个健康的这个损害真少。所以第一并无增加，咱这个数字是真确定的，这是健保署的数字。你睇啊，咱之前啊讲，咱台湾肺癌是真严重吗？对，肺癌嘛严重无严重，咱来看。113年，咱统计，咱是卫生福利部的统计哈，有20万人左右是因为癌症而死亡，其中5万人，54000人哦是肺癌，所以讲这个是咱有看到哦
20万人来这5万4千人，就4个人里面有一个都是肺癌就是4个人里面哈，就有1个癌症而死亡。但是癌症死亡里面5万4千人里面就有1万多人，也就是说5个癌症里面就有1个是肺癌。那肺癌呢，一直都是在10几年来呢，排第几看？是第一看。哇，死亡率，这是讲死亡率啊，死亡率，死亡率肺癌都是第一位。但是若好发的，譬如讲癌症10大啊，咱肺癌是差不多排第几？肺癌排第一啦，排第一的，拢排第一的，拢第一看的哈，拢排第一。啊，你若做讲这个肺癌啊，你若愈早去甲找到，第1期、第2期、第3期、第4期，当然第1期的5年存活率是90%以上。而且咱的这个台湾的手术的成功率嘛都上高的，这是不可讳言，这个都有统计的数字。拄啊，我就讲吼，有一个就是讲，你开刀开遐济的这个刀，其中92%是肺癌啊，咱无学袂开啊。准你确定了才会开刀，所以我们用这个低剂量的电脑断层来去早期诊断，找出来的并不是像媒体上面有的在查，大家咧查是讲，哇，你学袂开世界第一，开甲咧拢好，台湾人咧做迄落吼，大家拢话你开了，不是安尼，咱的数字是真正确的哈，92%真的就是肺癌，那其他8%假如不是肺，不是肺癌的，嘛是肺结核啦，还是其他的霉菌的感染，那个我们也可以知道正确的诊断，我们就来做正确的治疗。那当然还有一些部分是结疤，啊，那这个结疤它也会有一点变化，所以呢，真正开刀是肺癌的92%，这个是毋庸置疑的。是啊，各位师吼，小等我要给你请教的是讲，肺癌甲食薰之间的关系，也许小等陈老师来到底讲吼，我要先来问讲，就尾啊，那亲像即马要安尼在路边。创一个，敢若迄个飞行机场安尼，我相信真侪人吼，因为食薰的这个人口内面真复杂啊。有诶哦，伫办公室的伊嘛食薰啊，有诶建筑工人伊嘛食薰啊。啊，你如何啊？这个场所要创甲遮招门，恁执行起来，你伊的经验你安怎看？这你若讲要执行吼，其实有2个问题啦。第一个叫场所，你要安怎设，啊要设伫倒位哦。啊，第2是人，谁要去开单，谁要去检举。其实吼，因那讲治法吼，伊罚足重的呢。你若伫袂使食薰的所在食薰吼，是罚2000到1万。你交通违规无罚1万呢？你看，迄路边停车600块，话就要甲你拼命吼。你讲来开2000到1万块，吼啊！你看这问题一定是足济。啊，咱先来讲这个场所的问题吼。伊场所有一个问题就是讲，像即届伊伫迄个年货大街时阵，有啲试办嘛。啊，伊试办伊迄个会使食薰的所在吼，其实因为足少的，啊，佫足远的，啊，伊就出现啥物问题？就是讲，我要食一个薰，我爱行1公里才有所在通啊食薰，所以伊就安怎咪喺巷仔底，吼啊咪喺顶仔骹，啊是讲看四下无人的时阵，伊就开始就食薰。第一就是讲，你若伤少，你就无法度遵守，哦，你就逼因一定爱违规。第二，你设的所在，你若毋是像咱即马媒体讲啊，咱要创一个负压迄个独立的空间吼，放你门口袂无？你若讲吼，你若是一个展览场，咱拄仔讲的，比如讲你是中正纪念堂，还是讲国父纪念馆，哦，我公家的土地我设会使。但是你若讲吼，恁厝的门口设食薰区，你袂无？你民众会抗议无？吼啊，有治安的问题无？因为你一群人伫遮，第一你就咱就是无爱分离嘛。啊，但是伊食薰区吼设伫恁的巷仔口，啊，你即条巷仔毋着大家行过拢闻着薰味。啊，第二就是你食薰的人，大家拢活伫遮，难免有啥有纠纷嘛，吼啊，有的人可能3教9流拢伫遮，哦，啊，你这个所在的治安是要安怎处理？吼啊，你遮的人敢会讲，我无爱这吸食薰区伫阮遮，啊，你若像咱东京啦吼，咱定定伫讲东京是安怎甲台湾来做比较，因为日本的食薰的人口吼，男性差不多22到24，有当时有起有落，但是甲台湾差不多，台湾嘛是差不多20桶。啊，咱台湾的女性比日本较少，但是男性甲总体其实
差不多，所以两个城市吼，因咧东京，因就是做规个城市袂使食薰，但是因为有分4个无共款的方式。第一个就是你公家机关，譬如讲我的区公所，还是讲我的警察局，吼，公家场所你就要设一个会使食薰的所在，就像机场你一定要有设。第二就是你市内的空间，百货公司，吼，还是讲你啥物？大卖场啥，你都爱有吼。虽然伊是私人的，但是你规模你几平以上，还是几平方公尺以上，你都爱设。有一个比例原则。对，啊，第三就是友善的店家，譬如讲你餐厅，吼，还是讲你是卖啥物杂货，啊，我有一间店面，啊，你政府甲鼓励，譬如讲你有设一个食薰区，哦，你餐厅食薰区，啊，你毋是讲干那我的人客会使食薰，外口的人我若行过你的餐厅门口。啊，边有一个小小的吸烟空间，我行入去，我通啊伫遮食一支薰，则继续行咯，继续散步。啊，第四就是讲，你伫外口，你就是设这公家拄啊咱讲的即个食薰区，所以你爱有无共款的即个方式，啊，你才有法度全面。伫东京哦，每300公尺，伊都有一个安尼的场所，伊无共款的场所，但是每300公尺都有，伊才有法度讲日本人伊要食薰哦，伊。凊彩找伊找有所在，啊，遮个所在你无共款嘛。譬如讲，你即个所在咱住遮我就无介意有食薰区，啊，但是咱遮有一间餐厅，譬如讲麦当劳，伊就讲啊，我遮设一个食薰区，啊，但是咱即个社区的即个食薰的问题，我就解决啦。啊，但是你袂使用一种方式，啊，咱有即个规划无？咱有即个规划无？整体性讲啊，偌大的范围以内爱有几个，吼，啊，是咱爱去。劝讲哦，你是这餐厅，还是讲你这个公家机关，还是讲咱这个社区要安怎去设？咱爱有这个计划才会使。是，他那就别安尼讲哦，老师，因为你睇下讲新加坡啦、纽西兰啦，因是较紧绝，完全无。啊，若是像东京安尼做，你认为台北市有可能做到安尼吗？因为吼，咱头拄啊，迄个石哥讲了错的啊，我甲你讲啊，其实哦，台湾要设这哦。咱来非常的考虑啊，哦，尤其是台北市，因为我家己嘛住台北市。台北市咱规个整个空间的设计啊，哦，你看咱即摆咱咧行路，咱除了行人的路权了，啊，佫有 U-bike，哦，咱的空间都已经，头拄啊，就是刘教授在讲的，就是讲，咱的设计是要超立化，哦，啊，你即摆若讲要去设计即个专门的户外，像日本东京安尼，啊，你即摆即个空间都。甲因即嘛伫立化，啊，都在竞争啊嘛，吼，啊，咱政策咧讲的，就是讲，咱到底人民的思考，咱这个优先性有偌悬？咱头拄啊，石哥讲的啊，我甲大家讲哈，我讲一个，我几秒钟讲一个笑话，互大家听啦。政府偌好意，去要叫人要食槟榔，要甲改了，你若有食槟榔，哦，啊伊就讲啊无，咱来去迄个。机车若违法的，啊，咱就去甲戒除槟榔，甲喂教。奇怪，来的人拢毋是迄个，拢是迄个年轻的人，无咧食槟榔。伊讲啊，阮爸爸叫我来啊。所以台湾的人是足巧的，吼，咱台湾人是脑筋足好的。啊，你即摆来讲，你设计伫遐，伊即摆若伫内底，伊嘛知影。刚刚刘教授讲，这内底敢若拢烟雾化，我入去我食薰，我阮翘去，我就刷来边仔小食一个安尼。啊，咱的远景就艰苦啊。啊，要安怎去甲掠啦？随时无伫遐安尼盯，哦，这头拄啊石哥讲的就是咱执行的面里，对我们台湾整个环境来讲，我们在设计也好，优先性我头拄讲的是从最高的理论的设计的想法立化，一直甲咱执行，吼啊再讲啦，这个负压吼，我讲一个较比较会，这我当然刘教授是专家，但是我提醒大家，负压就是要装迄 HEPA， 迄种都室内就有效的。那你整个室外是不是完全拢把二手烟的外溢效用全部都用清除？清除，这个都要搁研究一下哦。我是甲你提醒哦，吼，因为这个物件啊，日本因为因的技术甲因的所有的这成本足悬的，维修足悬的，你要想到后壁，因为咱即摆你讲的就是道德经济，你即摆要用这个好意，但是你除了我头拄讲的执行甲设计的问题。咱的迄个立化的迄个竞争的问题，是毋是伊这成本来维修啊？这维护，这个物件毋是啊？佫有一个哦，大家听好清楚哦。青少年的
抽烟是咱第一个，所以你看英国甲纽西兰拢爱有无烟世代。我也甲观众朋友讲，食薰实在是讲真诶啦，真正唔好食薰啦。吼，我很承认，我用我个人诶，吼，我头拄伊甲我问，我是甲伊讲，我即摆无食薰，我嘛食过薰，我戒烟30年。哦，吼，食薰绝对无好啊，吼啊，但是过去的环境、文化的因素流传，所以头拄我袂呼吁高医师，千万唔通去看遐个新闻。你若看遐，你无去学咱的台湾的胸腔科医师来切落。我甲你讲，你会害死足侪人。台湾因为无食薰呢，女性无食薰呢，肺癌嘛足严重的。因为其中有一个原因就是二手烟。啊，你台湾的胸腔科医师是全世界上标准上悬的。咱国家做的工业筛检，我伫荷兰甲因参与，甲英国参与，咱即摆的标准，我讲。时间关系，无法度讲详细的数字。咱的标准甲荷兰几乎共款。咱哪有可能讲咱今仔日咱的胸腔科，咱的胸腔科医生配合 AI 去甲迄结节大粒甲细粒，拢甲分甲足清楚，用精准的做风险分层。这是大家无了解，所以你要听医生的话，唔通去听迄个安尼，你会害死足侪人。因为我讲一个数字伫咱做迄个罗多尔 CT 胸腔科做了。咱4期有55%，即马咱的4期找到癌症筛检呢，无甲10%，所以你看这是，当然你知影，第4期就先等于若唔是讲就差不多啊啦，大家门口口。因为头拄啊高医师嘛讲啊，因为咱1期这肺癌甲其他癌症无共，1期甲4期行甲足紧的。啊，你永远唔知影讲你到底是会行还袂行，你要赌无？无人安尼赌，所以反过来讲，我都要甲你讲，所以咱的设计嘛要考虑到，咱是不是安尼会造成二手烟啊？造成讲，伊即马伫户外，本来想要解分，结果户外佫提供这个诱因，这是另外一个因素入来哦，诱因入来，哎，等于厝的买出去外口食薰，食薰了会变做三手烟，三手烟就是甲所有的拢放在迄衫，对，啊，囡仔。弄到啊，迄就是铺路物质，这就是咱的三手烟。我讲到这为止，安尼你就知影讲，这个物件爱真正爱谨慎考虑啦。好意，但是问题就是讲要非常谨慎考虑。是，廖老师吼，那像他都陈老师所讲，这户啊，唔是凊彩做，咱做无交代，颠倒是泄漏咯。所以我一开始讲的就是讲，俺要推动这个政策，俺就要去推行一个有效的政策，啊，无你等于是你伫遐画规波。我一开始就讲，唔是叫做无分嘛，是叫做无分害嘛。重点是迄个害，要降低迄个烟所造成的害嘛。啊，你即马你设这个物件，你拢无考虑到，就讲你即马这个中山商区，啊，你即马唔是为食薰的人角度去思考这个问题，是讲，我遮特别剩2个啦，啊，就顶到迄个花博展馆都剩2个嘛，啊，拢相比种远的所在。啊，就是无人会行去遐，啊，结果就是全会乌白蛋，啊，乌白蛋走入角落，等到迄个伤害，伊个伤害性较大。因为什么？伊就是这个就近他没有办法取得的情况底下，伊的饥饿的走到角落里面处理嘛，啊，佮歹取缔，啊，取缔了，个环境脏乱，哦，这个问题。所以我今摆讲是讲，这个大方向是好的啊，好，就是尽量降低这个抽烟的人口，啊，把这个抽烟迄个造成的这个伤害会当降少嘛。这有一寡迄个等于是有一寡准公害的角度啊啦，唔是按因为是无认识到烟害是讲食薰迄人的自由啊，即摆我们迄个决定要甲伊提升伊的严重性，叫做公害的一部分嘛吼。好，啊，你就要做有效的代志啊。所以你中央商圈是不是每一个街沟？按一般都市内面街沟头100公尺乘以100公尺，头1公顷会有一个街沟嘛？啊，你谈到迄个石壁啊，讲什么300公尺，吼，啊，意思是啥啦？就是讲你差不多一个街沟甲2个街沟中间，你都有迄个机会。啊，迄个机会是要政府来创造，伫公有地顶悬要制造迄个，大家会当伫遐食薰，啊是讲伊嘛是一种商机啊。吼，我即个商店，我日本我当着迄位商店有当边仔订房啊，互大家行入去内面。啊，内面食薰啊，顺便啊，就既然人食薰啊，出来买一个物件，买一个物件。我即个街沟内面。我提供这个友善措施啊，互大家来食薰的同时，促进外商机。嘿，这个代志，所以都要做这个诱路，这为啥为食薰的人的角度去
这个制定这个老师，我甲你请教，如果那是工地，我唔是讲做工的这个是另外一个问题啊。做工的人真容易食薰哦，我是定定看到讲有这个现象。如果那工地咧，一边啊做这个结薰的，这是共款的。按一般对迄个办公大楼，很多我哋口碑的时候，我就讲办公大楼的设计有一个问题嘛，就是讲，我的全面经验，室内全面经验，这个用意是好的啦。啊，所以伫这个大楼，假设有1000人伫这个大楼内面上班，内面有150个人食薰，发生什么代志？这个人啊，头2、3点钟的时间，伊就爱坐电梯去楼顶，去楼骹，行足远的所在去食，伊拢会用电嘛。它是无效的电梯，迄个电梯的使用嘛。啊，你啊，所以你从假设我伫这个大楼内面，建筑物在设计的时候，每2个楼层甲3个楼层，我有一个阳台，有一个吸烟室。我会当伫迄个所在，大家去食。较袂遐集中。无，莫遐集中。啊，直接所以我就讲，我们要迄个即摆假设要，咱的重点是薰害嘛，毋是食薰即件代志嘛。食薰无好，即件代志应该继续宣传嘛。啊，重点是讲，有咧食薰的人，莫互伊的迄个伤害会迄个变大嘛，啊，甲伊消减嘛。啊，所以消减，我们要从微的角度来思考这个政策的设计。啊，所以我你户外食薰，有的人就讲啊，就创一寡树啊啦，或卖回乌白飘啦，等等。这拢是可能的设计，甚至这个都市的景观的改善内面，真有路来设计者嘛有一寡突破啊，搞不好按未来，我唔是讲这是好的，是讲按搞不好按的吸烟区啊，是变成是打卡的景点，唔是为着要去食薰的是，设计得袂歹。啊，我们现在即摆做法是拢改边缘化啦，啊，坑咱边啊啦，啊，你也无爱遵守，大家都乌白蛋，变成本来是烟害问题，变成环境污染的问题，变成无法度管理，变成歹管理啊！啊，所以我就讲要做来做有效的，啊，无等于是拢在画爽的呢，安尼我感觉是无意义啦。而且政策都无效吼。啊，各位说，头先咱讲到讲，咱不管是胸腔内科还是胸腔外科，咧做这手术的时阵，其实是真斟酌咧看，讲袂讲看到啊，你这结我就随着你抬掉、链掉，拢有一寡真早的动作，所以爱鼓励大家真爱来去做 LDCT。对，这是真重要的一个观念。刚刚陈教授嘛有想到吼，我是想讲，咱这几年来大家拢做健康检查，但是健康检查我照电工片好啊，但是我足侪个病人照电工看袂到啊，根本就看袂到吼。你这个人，伊生的位啊，拄啊伫这个正中央，伊这生的正中央，咱有心脏，咱有肺经，大肺经，它对着挡住，炸开。那你侧面也是一样，会被我们其他的这个血管什么去堵住。所以说，如果这个有的是肝去炸掉，啊，你看这个虽然讲伊这生边啊，伊无去炸掉，但是伊的浓度密度无遐悬，啊，伊的大小很小，比如说1公分或者比1公分以下，根本你都看不出来。像这个就是安尼，伊根本都看不出来，但是呢，电脑断层会给你抓出来。哦，啊，这个就是低剂量肺部电脑断层。那我们为什么说低剂量呢？因为我们肺部是一个气体，我们不需要那么高的辐射线就可以通过。啊，有人讲辐射，讲吼，迄辐射量真大呢。啊，这边咱来。这个辐射线吼，咱普通照一条电光，就敢若你坐飞机坐到东京，就敢若照一条电光。安怎？你坐飞机坐到美国的西半部，咱是4张半的电光。因为来回较接近太阳哦。对，因为太阳有辐射线，我们越接近太阳，我们的辐射线就越高。那你美国来回你就照了9张半到10张的 X 光，那你照一张 X 光0.02啊，一照0.1，所以说你做一个低剂量的电脑断层哈，就是差不多10张到15张安尼尔，所以讲这个辐射线并没有那么严重。那另外呢，这个电脑断层呢，咱虽然讲找到这个结节，但是95%的结节拢是良性的，干那5%伊是有可能是。这阵是爱安怎？你若找到这个结节吼，你看爱偌大？你这结节吼，若讲是0.4公分以下，哦，迄个
一厘2年来追踪，0.4公分到0.6公分，我们有规定，有一个日期，袂使乱切哦，袂使我别讲哇，我这1个月2个月我就去做一遍，袂使，伊这拢有一个规定，我这个结节偌大啊偌久去做电脑断层来追踪，你爱这个追踪，确实是有变化，咱才来去开刀。所以讲，咱拄啊，我甲大家看，咱台湾的这个统计，92%呢，咱拢是肺癌啊，咱都无乌白开啊，绝对无乌白开的哦。啊，这个肺癌92%内底有8、9成以上拢是第一期的去找到的。咱若总讲有做这个定期的健康检查吼，所以讲这个电脑断层是最重要的一个检查哦，对于所有的民众来讲。就最重要的，所以讲咱这个国健署呢有这样子一个德政，啊有一个补助，对，有一个补助，啊，这个补助我本人也用到，对，你本人用到哈，伊这个补助是安尼吼，若准讲你是老烟枪，哈，哦，你若是老烟枪，30年，就是讲一天一包，食30年来讲，你就会使来申请这个国健署的这个2年100遍，你做100遍补，啊，另外你有一等亲内底。一等亲，比如说你的兄弟姐妹、你的父母亲也是肺癌，那么你也可以申请用国健署的这个经费来做这个低剂量电脑断层。那所以讲，咱这个肺癌发生率，这2年来我们都是本来比大肠癌还低，现在又比大肠癌高。最主要就是我们政府有这种德政，很早期的去找到。那我们现在刚刚陈教授有讲了，我们现在低剂量肺部电脑断层，我们用的是 AI。我们用 AI 去把你的这资料输入电脑，那么电脑里面一段时间，它就会告诉你说它可能性率是多少。所以说我们开刀的外科呢，不会随便开刀的。有了之后也要让你说不要担心，我们有多大、多久再来做追踪，这个是有一定的，都不会乱来的。所以呢，我们就是还是一样，我们要劝大家。要有这样子的这个，而且有免费的还去做，有免费的因为你有家族史，它的比例又特别高，所以我们主持人，你看你的家里面就有这么多，那你就是必须呢，一定要定期的，每2年一定要去做一次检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是啊，因为要做了会担呢。我开批的时候，看好加载，无做不要紧，但是心内讲这袂当侥幸哦。但是，陈老师，我特别甲你问一题吼，咱台湾是安怎肺癌是好发的第一名？是甲咱的生活习惯，还是咱的东方的体质有关？尤其最近这10年以来，我听真侪人，尤其女性，真侪的这个肺腺癌，这甲公共卫生有关系无？我这当然你讲到好问题，其实这高医师他都伊本来要继续讲，我简单先做一个引言吼。其实咱的肺癌有两上主要2种，当然各有4种啊，其他较少。咱有的是食薰引起的，食薰引起的鳞状细胞癌已经咧间隔啊。即马就是咱这个无，咱化讲就是咱有一种，就是说另外一种。可能无一定食薰引起的，甲无食薰的叫做这个adenocarcinoma，伊咧上升啊，所以咱即摆是即型的咧往上升，毋是咱食薰引起，咱食薰引起咱解薰嘛有成功啊，对不对？所以咱的解薰引起的肺癌是咧降低，但是咱因为咱这个肺腺另外一种肺腺癌，尤其是女性，这高医师嘛知，一直咧上升，所以咱毋只系针对者。甲做多多 CT， 即马国家嘛还未开始做，敢若做家族病史尔。对。咱是有研究，国卫院有一个足好的研究咧做，就是这个研究看到讲咱这个无食薰的女孩子是安怎伊嘛会得肺癌，那是安尼。当然我头拄仔讲的，最近的研究一直咧讲二手烟，包括阮有一寡证据伫台湾社区，阮家己做研究，二手烟真正影响足大。所以今仔这议题是安怎？甲这个议题有关。处理咧主家迄个迄嘛有过去的，但是这个因素慢慢随着时代慢慢降低落来。因为即马主家较无像以前安尼，因为主家迄是通风设备，以前咧主家伊迄个通风设备都无遮尔好啊。
即卖通风设备、厨房的设计拢改善啦。所以主要是二手。迄是20年以前，迄是高一的葛教授的研究，所以即卖就是这个加上咱大家咧讲的空污，就咧讲女性安尼。所以唔只讲今仔日这个你无做都有 CT， 你要来找到这个女性的这个也好发的这癌症一直上升嘛。所以这个问题就是伫这个抗战西方国家。甲咱无共，西方国家因甲即摆拢是食薰的，是阁是济啊。所以甲体质嘛有关系，甲体质嘛有关系。高医师你安怎看？拄啊，陈教授讲的吼，真正确，而且陈教授嘛，伫做一寡二手烟的研究吼。其他空污我们知道，全世界已经有真济这个学术的研究报告 ，PM2.5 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因素，已经也确定认为跟肺癌是有关系。所以讲，咱这个都市的人，甲庄脚的人，他得肺癌，特别是肺腺癌的比例也是一样，都市的人都比较高，因为都市一般来说，它产生出来的空污啊，它是比较高的。那所以呢，我们就必须要知道说，这个 PM2.5，那你也知影咱 PM2.5伫台湾真济城市是超过35以上的超标，是超标的但是政府这几年来的这个拍拼所以有关于这空污的管理啊、这抽税啊等等，这有在做。所以呢，我们比起几年前那你这个 PM2.5的这个浓度呢，确实呢有在慢慢的下降。所以这个 PM2.5跟肺癌也是很有关系，特别是肺腺癌。对。讲到这个管理就白，即马电子烟甲加热烟这两项，尤其即马法令其实一般的观众朋友也无一定理解。有的人感觉讲我这就是电子的应该甲这普通的烟无共款。你办公室就安尼捂起来呢？其实伊是共款的啦。伊嘛是烟草啦伊的危害对身体是共款，但是伊的差别是啥？伊有无共款的方式，一种就是伊的烟较少。你边仔人感觉讲我敢若无受到二手烟的这个影响，其实嘛是有。伊有的是用迄个足低温的伊的温度较低，用低温去燃烧。但是伊烧出来遐个物件，迄什么尼古丁啊，什么，迄其实拢共款。但是伊会看起来对身躯边的人影响较少，譬如讲较无点火，有较少香味咧。对，伊内底有放一寡什么香精，啥有一寡香味，伊就互你无感觉啦。咱来讲就是讲，伊对你较无。看起来敢若较无危害，对，表面上啦所以即摆有的人就讲我食这个敢有较好，其实那这个外国的报告上因为医师甲老师伫遮其实伊的影响嘛是对身体的健康，其实嘛是。即摆咱台湾的法令是啥物情形？咱台湾即摆就是管理为型号为。设备袂使入来，为会使但是其实因咧烟害团体就是一直伫查这嘛，讲为什么这个设备可以我像这个品牌袂使，大家伫查伊的标准伫倒位啦。咱常常讲咱的法律通过了无法度做，咱大家可能已经袂记得这件代志啊。咱这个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31有一条是，你若驾驶汽机车吸烟是不能安全驾驶，是罚1200块。这个法律拄过的时阵新闻一直报，警员拢徛伫迄个青红灯一停落来开单，一停落来开单。我是讲偌久1个月，我保证即马全台湾无警员伫开这张，是安怎？这个法律本身伊毋是交通的法律，伊是为着食薰伊是迄烟害团体去推动的。因为安怎？你讲地不能安全驾驶。我若开车手摕一个饭圆伫食饭圆，嘛是袂使安全驾驶。我想要食薰袂使，我想要食薰袂使，我食其他的物件会使。所以伊一开始就是为着讲，我要推动讲卖食薰这件代志，甲即个法律甲放伫即个交通的法律内底。但是你过1个月了，你就知影无法度执行啦。你要去路边一个讲看，你有食薰无？我甲你开单做袂到，因为第一就是讲伊的认定足困难，要安怎？不良安全驾驶，安怎叫做不良安全驾驶？这足歹认定。第二就是讲，警员有足侪代志通做，伊一定一段时间了后，一定爱去做别项代志。所以咱讲，咱若要管理咱的人员第一，咱即摆讲要做无烟城市你人要倒位来？第一就是我专门呢，我卫生局有一个稽查队专门伫开。第二就是我叫我卫生局本来的人，你做别项代志的，你去开。稽查。对。
啊，第三，行政协助，咱讲行政协助啦，像迄个啥，咱拄仔讲迄个污染、空污，你测迄排气管有啊，边仔拢徛两个警员，虽然是监理站的人伫测，但是你边仔徛警员无，你砸车无人要插你啊，啊，你叫警员伫遐砸，啊，你去行政协助。以前警察讲啥，餐厅迄个污染呐，什物废油乱倒，嘛是叫警察去啊。啊，第四就是讲，吼，下摆警员就是规定，你一个月爱开偌济单食薰的，吼，啊，你是毋是警员？你就是你的本质、你的交通、你的治安的问题，你就去互影响嘛。所以你若做一个法律，还是做一个政策，实际上你做袂到的时阵，还是你讲无人通去做的时阵，这个就等于无效，等于无效啦。啊，你无效了吼，你若变讲拢无法度执行，大家就安怎违规变习惯。习惯了，就无人去插这个代志啊。所以你即马看路边徛奥多摆，啊，甚至讲我伫车顶食薰，因为车顶食薰其实嘛无啥物人看到嘛，我家己会使忍受就好啊。啊，你讲即马即个法律，即个形同虚设，即个法律就无效啊。啊，你若讲我拄仔讲的，第一你无人，第二你无场所，啊，你讲我台北要做无烟的城市，啊，你到尾啊就变讲，大家拢甲讲，我反正无人看到就好啊，啊，我就凊彩找一个巷仔食薰就好啊。吼，还是讲我伫你的店仔骹食薰就好啊！啊，你到尾啊就变讲，表面上我讲我台北市是无烟城市，但是变做啥？变做完全有烟城市啦。就是我只要无人看到，我就是会使食薰。你就人变这个观念嘛，对无？人就变这个观念嘛。所以咱伫执行顶管这个场所甲人的问题，这是一定爱解决的。是啊，不，所以我唔才讲介鼓励你做一个这个方向是好的嘛。即摆重点是你的执行啊，无人到位的时阵。你变做是假讲的嘛，所以我们才讲，这是政府家己也一厢情愿想要做这个工作，也是讲其实伊在思考这个代志的时候，重点是要安怎将迄个干扰、迄个害有无分害、迄个害啊，甲降低。安那伫设计面、伫执行面有无？爱全民参与啦，我感觉尤其啊，爱互食薰的人会当有意见表达，有意见表达。伊毋是，我毋是咧鼓励大家食薰，是讲在面对这个现实的情形的时阵，莫搁塞一个你做袂到的工作，啊，拢是假讲的嘛，啊，就变做，而且安尼有一个歹处，政府请咧讲迄个大话，啊，做到尾啊，结果大家无相信政府嘛，所以我的出发点是安尼，所以我毋才讲，好，你这个商圈要做这个无分害的这个商圈，安尼诚好啊，啊，这生意人是咪能振动起来？甚至讲地几个所在，其实嘛，在说食薰，即马大家拢伫遐食薰的迄个所在，诶，环境爱改善，政府也是商家，是咪让做伙合作先个改善了？毋是讲我干那画2-3个点，讲啊，遮会使食薰，啊，然后就甲人送去遐去，啊，就像他那迄个师兄就讲着啊，阮兜头前我无欢迎啊，你为什么甲迄个因为这公有地啊，你甲指定踮遮里，啊，你也无问我的意见。安尼适得其反啊！所以我们才讲，其实要互伊变做是一个有效的政策，这使用者的产物，我感觉是重要。啊，爱有一寡创意，因为拢做这个薰的观念的时阵，这个设计的时阵有无？拢无一个足好的食薰的所在啦。像我台湾嘛，做一个叫做无烟校园嘛。啊，你毋知影无烟校园的结果是安怎？大家拢伫迄个书呆门口大门口遐有无？因为迄个学校内面围墙内面袂当食薰嘛，所以每一个学校的大厦，要大力进前，拢全部拢分头，啊，大家是讲啊，这无烟校园就唔敢设，因为有指定迄个食薰的所在，即摆拢无。表面上是无烟校园，大家大一个红条叫做无烟校园，啊，其实迄个校门口头前啊，全部拢分头，啊，连垃圾桶嘛，唔敢设垃圾桶，惊大家搁等落，所以大家拢等咧涂骹，就适得其反。所以迄个无烟校园的结果是校园的门口的迄个景观啊，有够歹，啊，所以你不但没有达到迄个效果，啊，拢是按是在画送的，我感觉不要再做这种事情了，要做就做有效的。然后甚至鼓励创意的，然后有公司合作，啊，你们家叫做有意义，是，啊，不是咧鼓励大家食薰，我强调，不是咧鼓励大家食薰，是你爱有迄个食薰的人口，感觉我可以臣服于你嘛，这只要做了袂歹，我加行几足，加行几步来遐食薰，因为袂讲影响就无大紧，而且呢，搞不好一个人卖讲啥讲享受啦，讲至少我行50公尺、100公尺。啊，毋是搁加行1公里、2公里，
你讲安尼要叫大家去行遐，大家拢行喺行啊内面啦。是是，应该这个足重要啦。但是还佫一个问题吼，咱来看这个图表内面吼，分管的分配吼，5%是社会福利甲中照，吼啊10.7%是要来做医疗品质的提升、偏乡的补助、资源的补助、生产的事故的补助啊救济啊罕见疾病啊癌症防治、灾害防治。真正甲食薰的人有关的，可能是这20几%这内面，吼啊有的是1%的这个炸这个输烈薰的炸客啊，甲防治分品，其他的无相关。这有符合着政策的这个本意，或者是讲在这个。这到底是有正当性啊？无正当？这就是咱讲的烟监啦，吼啊，烟监不管你安怎用啦，从医疗一直到社会，若是对人民有利的，这拢是对的代志。我头拄仔讲的，因为食薰会造成上尾足济社会成本，啊个医疗的成本，所以伊这等于是整个回馈。咱连疫苗嘛咧烟监内底啊，嘿。啊，这就是啊，因为所以你感觉讲无相关，其实是相关的。因为你食薰了后，你得肺炎、胸腔科肺炎，啊嘛，伊嘛是要用，啊若拍疫苗，拍迄个 PCV 的疫苗，迄嘛是疫苗补助，安尼那无好。所以阮头拄仔讲的，真紧讲一个，正本清源之道啦。除了刚才说，咱刘教授讲的，这个人要使用的空间的设计精准之外，咱咧想着讲有足济政策，吼，你是毋是烟监要甲提高烟税？咱的烟税讲真哩，你若伫芬兰你去看，食一包薰，看爱偌济钱，吼啊，所以很多东西有很多芬兰吼，真笑话咧，因拢出一种，敢若迄个八角吼，做迄个球云糖安尼，握进时行。所以吼，咱咧讨论这个问题的时阵吼，你嘛要想着讲吼，我就上尾来附和迄啊青少年啦，你去食薰要甲抓无啦？啊，你咪拢大家拢啊，你咪讲看。咱食薰吼上重要，包括电子烟甲这，咱就是上重要，就是不爱有青少年，因为迄个分泌，你头讲的足芳的嘛，伊一旦去食着电子烟了，伊落尾伊就养成烟瘾，所以咱这个电子烟甲这个上重要。比赛的，绝对画像闻出来，对，薰还较大较水安尼。我们就是不能让18岁以下的啦。哦，简单讲，这是咱的目标。所以你看，足侪国家伊的无烟环境的设计，就是要互这个走上这个时代，互过去的时代慢慢啊行过这个历史安尼。哦，因为已经食薰的你嘛无法度。哦啊，上尾就是讲，所以若已经食薰的，咱是要顾遮的，互伊去做老豆 CT， 爱个已经食30年、食20年，无你也要看伊死吗？哦，所以这就是无共的思维啊。所以尤其是女性，一定要听医生的话去做老豆 CT。啊，咱台湾靠到救这年轻的命，哦，这就是二手烟造成的其中一种空污嘛是共款，所以这就是我感觉讲，咱佫有足侪思维啦，毋是讲伫咧环境啊，环境设计就是我感觉爱精准，头拄其实就是精准设计，有效啦，你要精准去，你要精准去设计讲，这个物件你的减害是减到啥物程度？你伫人口密集甲非人口密集。都市甲非都市，乡村甲非乡村，迄拢无共嘛。刘教授头拄仔讲的就是咧讲这，所以咱精准。敢若咱即摆迄个结胸腔科医师讲，因就是拢做风险分层啊。咱就是有即种的管制，毋则有法度做好。啊，若无做好的时阵，你安怎做嘛是共款啦。嘿，高医师，上后尾吼，你甲咱讲吼，到底这个食薰甲这个癌症的机制是啥物？啊，敢若是？肺癌的诱发，还是讲其他的物件的诱发？啊，出门是毋是规气？尤其是都市的，喙暗爱挂。戴口罩其实多多少少啦，也是有一个效果啊。但是呢 ，PM2.5它是没有办法过滤，还是无效的。啊 ，N95嘛无效，N95小可好一丝啦，但是嘛无讲介有效吼。啊，所以讲吼，咱这个。最重要当然爱解薰啦，吼，这解薰上重要啦，这第一点。第二啊，就是爱老烟枪，或者是有家族史，然后你有肺结核得过的，然后你有慢性阻塞性肺病的，再来呢，你工作的场所是在有这个污染的这个环境的状况比较多的，
啊，比如说石棉啊，或者说很多的这些工厂里面有各种不同的污染，像这样子的这些人是属于高危险群，哦，这些高危险群的人，我们在50岁以上，哦，那有的是有家族史的，不必到50岁，40岁以上，那么就要定期的来做，对，低剂量肺部电脑断层，不管是国健署帮你这个付费，或者是自己付费，我觉得东西就重要的代志，因为你第1期、第2期、第3期、第4期，它的预后完全不一样。现在的手术都非常的精准，就所谓的微创手术，伤害是非常小的，愈早愈好啦，愈早愈好。那你若找到这个，比如说哈，你低剂量电脑断层找到这个毛玻璃，这种毛玻璃呢，我们也是一样，多大、多久我们会追踪。那毛玻璃都是